没有护眼吗？没有。现在是哪里？公安局。哎，师傅，找你的腿。他怎么说的？他说向清水是他杀的。不会神经病吧？不会吧？他看起来很平静，很清醒。好，明白，马上到。头儿，奇迹出现了，有人到公安局报案，说向清水是他杀的。走，朝阳，你也来。哎。我们验证了他带来的凶器和死者的伤口完全一致，他交代的很细，和现场很吻合，根本编不出来。还有，去部队外调的同志提供了一个情况，左发男确实有一个同班战友叫贾义庄的。那他承认认识左发男了？不，除了认罪伏法之外，其他一切闭口不言。不过，他好像说漏了一句。你为什么对这几样东西记得这么清楚？第一次去的时候没这几样。第一次，去干什么？熟悉环境。预谋。预谋。同伙呢？没有同伙。为什么杀他？不为什么。为什么投案？良心。良心。良心。这是预谋。谢谢。对，这就说明这是一起策划好的谋杀。他居然提到良心，我想看看他的所有材料。哦，在这儿。不错，左发男送的人就是他。伟军，我想跟他谈谈。什么时候？现在吧。好，我马上安排。该说的我都说了。我们不是公安，我们是海关的。海关？向清水就是被你杀的那个女人，有重大走私嫌疑。走私跟我没有关系。我相信跟你没关系。可是你知道吗？我们查获他的走私物品，价值好几千万，而他涉嫌的走私数额超过5个亿。多少？5亿人民币。知道5亿人民币能干什么吗？能建1000所希望小学，能让几十万贫困地区的百姓脱贫。你想想看，在你们老家那边，一个农民辛苦1年能挣多少？我没有老家。我知道，你们老家那边人均年收入还不足400元。我说了，我没有老家。不，你有，每个人都有。我们每个人都爱着自己的家乡，即使他让我们伤心，那他就该死。我是为民除害。可比他更该死的人现在仍然逍遥法外，他们还会继续变本加厉地干那些更该死的坏事。你想都不敢想，他们送情人一条项链，就超过你们老家上千个家庭整整1年的辛苦收入。走私犯罪每年给我们国家带来的经济损失高达数千个亿，这都是老百姓的血汗。你看见他了，
他的孪生哥哥为了捍卫老百姓的血汗，为了捍卫国家利益而献出了自己的生命。如果他还活着的话，他跟你同样年轻，同样是当过兵。你别说了，你到底要我干什么？你杀死的人除了参与犯罪，还是这个案件的关键性人证。我要你帮助我们，把那些真正该死的罪犯全都绳之以法。你知道吗？坐在这被审判的，应该是他们，而不是你。如果你需要帮助的话，我会竭尽全力的。请你相信我，战友。我叫林红利，也当过兵。看来我们已经快接近谜底了。这个贾义庄去年复员回乡时，发现他的未婚妻因为忍受不了家乡的贫困，去做了，我们还是回避那个词吧。极度愤懑中，他的思想走进了死胡同，开始把愤怒发泄在社会的不公平上。怎么回事？我怎么突然觉得我想哭啊？这个就是从纪时杰的个人电脑中删除的文件，删除的日期是向清水被害的前3天。喂，对，是我。什么？好，我知道了。怎么了？贾义庄自杀了，正在医院抢救。不会吧？我们也太倒霉了。走。哎，邻居，站长，你们太迟了。不过，他给你们留了一封信，提供他所有知道的情况，并且请你原谅他。我怎么觉得我想哭啊？哦，对了，局里已经批捕了，决定逮捕纪时杰和左发南2人。别动，把手放上去。范总，是纪时杰季总吗？什么事？看好了，这是你的逮捕证。开车。我脑子怎么还是有点乱啊？他在利用向清水大肆走私的同时，早就精确地安排了除掉他的时间表。而且杀害向清水，并非纪时杰出于嫉妒而一时冲动，而是他整个商业计划的一部分。早在他和大供应商们联手脱市的同时，他就考虑到内存条市场的反常状况会引起我们的注意，所以干脆利用它。利用？对，利用，而且利用得很好。小敏不是一直想不通吗？为什么一个行家明知要赔本，还要继续走私进货？现在很清楚了。如果向清水侥幸成功，那批内存条是他白捡的；如果向清水不幸落网，他的行李就会落在我们手里。由于死无对证，我们永远无法证明那批货是属于他的。至于损失嘛，他的确考虑得很远。到港时，我们以为那批货价值5000万到8000万，而实际出手时只值1500万。他逃避关税和非法暴利所得已超过5个亿。1500万和5亿相比，又算得了什么呢？这个温文尔雅的混蛋！林先生，就算您分析的有点道理，你也得拿出点证据来，这可是人命关天的大事。这个人你不会不认识吧？我实话实说，
我从来就没见过这个人。你是没见过他本人，但是你看到的是他的照片，而且把它存在你电脑里。这就是你企图删除又被我们复原了的。这不能算是证据吧？每一个电脑专家都能办到。海关同志，这是我的竞争对手想陷害我啊！季先生是斯坦福的博士？严格的说，是博士后。真可惜呀，你的聪明没有用在正道上。你考虑的确实很周全，准备了2套计划来双保险，但是你忽略了一点，那就是人心深处永远难以泯灭的良心和正义感。你以为花了大把钞票，又通过左发男把向清水描绘成一个向别人妻子敲诈勒索的坏女人，贾一庄就可以按你的愿望造成抢劫、强奸、杀人的现场？你忘了，任何人都是有原则的。贾一庄实现了他对你的诺言，但是他没有做你给他的附加题，甚至连你嫁祸麦克辛的照片都没留下，所以你只好赤裸裸跳出来，用匿名电话来举报麦克辛。林鸿利先生，你要有证据啊！你期待着高级官员的腐败会引起社会公愤，期待着麦克辛的特殊身份会使我们调查陷入重重困难。你期待着我们在你的误导下把麦克辛当作贾一庄的指使人。季先生，你对今日中国的政治结构还是缺乏充分的认识。你低估了麦克辛，而事实上，他比你强大得多。他轻而易举的就把这个丑闻给摆平了。说得好，李先生，你应该去当作家。当然了，你的计划也是在你犯罪过程中逐渐完善的。现在是21世纪了，罪犯的身份越来越复杂，犯罪的手段越来越高明。正是因为有你们这样的人，我们深感自己任重而道远。我可以明白地告诉你，如果有下辈子，我依然不会当作家，我还干我这一行。我要让你们还没笑出声来就哭。林先生，别故作惊人之语，我的神经没那么脆弱。教训是惨痛的，季先生，可是你已经没有机会改正了。你对金钱看得太重，所以往往忽略了对人的了解。现在，你已经失去了一切。带上来。姓左的，我给了你一切，你不能陷害我。可贾一庄给了我生命，他在枪林弹雨中背着我爬了17公里，还给我输了800cc 的血。800cc 血，这他妈多少钱？老板，你真的不懂。来了。哎，小敏，国馆等着听汇报，我就不能送你了。合肥代表啊。哎，我可代表不了。头儿，我能调过来吗？正式的。哟，你也这么叫我？这太不亲切了。就冲这个，我不能要你。小米，来吧，做我的搭档。啊，搭档啊？搭档是种什么关系？是不是就像你跟力哥一样？对，不过呢，我叫他领导，你管他叫力哥，对吧？力哥。有没有搞错呀？我都起鸡皮疙瘩了。走吧，再见啊。再见，再见。喂，哪位？哦，上队，是我。哦，明白。
我为他们着急找你吗？终于有任务了，妈的，我都快憋坏了。跟你想的恰恰相反。你自己准备一下，马上撤回来。撤回去？为什么？这边的问题远比我们预想的还严重，他们还没开始行动，我就撤回去，那派我来干嘛？你不要那么激动嘛。你陆续提供的情报，我们如实汇报上级了。上级的意思呢，让我们再等一等，等他们行动，对不对？只要他们一行动，我们就会有证据。我好容易隐蔽了这么久，99败都过去了，还差这么一哆嗦。从小轿车走私案被查处，基海市似乎是平静了许多。其实不然，就算是麦克辛洗心革面、立地成佛了，可金当初、陆思旭他们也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这我知道，所以我才要求继续待下去。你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再待下去很危险。也不知道我们哪个环节出了问题。据可靠情报，他们在秘密的调查你。接受任务时我就说了，怕死就不当及时警察。两码事情，这是命令。是。明天我让海查基地给你办调动手续，要有人问起来，你就说不习惯蹲机关，想大海了啊。哎，你有没有兴趣到我们要案组来？真的，上队，就怕你们不要我。回头我跟林头讲一讲，估计问题不大。这上队你就帮我多美言几句了，好不好？陆局，你要看清楚了，这就是尚小春，缉私要案组的副组长，大名鼎鼎的海查队长。哎呀，让你办你就办嘛，没那么多理由，啊！哎，千万给我保密啊！你就说海查缺人，工作需要，啊，没问题，我请客，拜托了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哎，好，搞定了，搞定了，兄弟。嗯。上队啊，其实还不如你把他调到咱们这儿来。Polo 不是天天嚷嚷着说咱们人手不够吗？哎，这倒是个新思路哎，我看可以考虑。这小伙子人不错，我挺喜欢他的。我也喜欢。那还等什么呀？赶紧调人呢！遵命，我马上去办。注意，他已经过了12公里处，他已经过了12公里处。注意，他接近你了，我已经看见他了。注意，他到了，加速！上队，我完不成任务了。水兵出事了。那边交通队的结论呢？他们说是意外事件，是车祸。妈的，全怪我！当时把他拉回来多好啊！没那么简单，他们不仅是报复，而且是警告。这不是明摆的吗？这是谋杀，这是精心策划的谋杀。我知道这是谋杀，你冲我嚷嚷什么你？我见你们头。阿雄，我告诉你，水兵死了，下一个很可能轮到你。你吓唬谁啊？我当警察的第一天起，卫士用就准备好了，告诉他们，我可不是瞎搭的。你吃枪药了你啊！你冲我嚷嚷什么呀你？你知道吗，波罗？水兵的小伙子才22岁，我恨呀！
我也恨。我恨我们的法律制裁不了他们。权力有多大？我们党惩治腐败的决心有多大，你的权力就有多大。不管牵扯到谁，只要你证据确凿。我还是有些顾虑，我怕给你添太多麻烦。哼，你给我添的麻烦还少吗？再多几次也没什么。红雷啊，只要你把案子给我办得漂漂亮亮的，啊！哎，对了，刚才你这话好像是没说完呢。国官，他是你的老上级？谁？你知道，我说的是宁馆长。哦，你调查我了？我调查了，我必须心中有数。没什么，很正常。调查局长出身嘛。我转业的时候刚进海关，他是我的科长。啊，小杜，拿几瓶啤酒过来，把音乐开大一点，放大点声。走。哎，你们那老家伙知道吗？你放心，他现在被我套得牢牢的。这老家伙啊，真是晚节不保啊！哎，想通了嘛？还有几个月，他年纪就到了，还不干趁机在台上多捞点儿？哎，他妈的！你猜猜，那个林红利现在又在干嘛呢？悲痛，然后化悲痛为力量。你他妈的太缺德了啊！啊，那我们的好书记麦克星现在又在干嘛呢？想他的死鬼女人呗。哼，想踩着我们的肩膀捞政绩。好啊，既然已经失了脚，我就让他越走越拔不出来。该是我们利用他的剩余价值了。胆大妄为，这是谁干的？应该是他们联手干的。麦书记，既然事情已经发生，人一死，事情的性质就变了。林红利本来就穷追不舍的，这不是给我添乱吗？你给我查清楚了，到底是谁干的？您的意思是？你想想啊，他们能够这样不打招呼的就自说自话的干了，这意味着什么？这是一个危险的信号。这说明他们想从被动的局面当中解脱出来。这就对了。他们这是有意的要把事情推到一个岌岌可危的境地，让我不得不出面挽回。可是他们这步跨得太远了，一旦跨出去，闹不好前面就是万丈深渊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不理他们，不理，让他们自生自灭。就是林红利找上门来，也跟我们没关系。实事求是嘛，啊。可是，如果他们真的有事，难道不会影响大局吗？哼，你还怕他们翻脸不认人呢？这几个人呀，没有那么大胆子。他们只不过是现在不能继续在为所欲为的走私犯法中饱私囊，有点急了。再说这几个小子精明得很，他们不会轻易的把把柄让别人抓到的。麦书记，有些事儿本来不想跟您说。你说吧，我还有点时间。
益盛电子的走私案虽然已经结了，但向清水的案子并没有完。虽然凶手和指使者都已绳之以法，但他的巨额财产来历不明。现在警方和海关还在继续调查，他们怀疑向清水可能牵扯多起走私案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已经背了一个党内警告的处分了。向清水当初瞄上你，当然了，后来感情的性质起了变化，但起码最初他是有备而来的，而且是受人之托。这显然是于忠诚、陆资旭他们想控制您呢。这些我都知道，而且跟你说过了。可有一点，您没说。你设想过和向清水的将来吗？对不起，麦书记，也许我太冒昧了。设想过，可是大家心里都明白不会有将来的。那我再问一个不恰当的问题：他的所谓巨额财产，真的与您无关？向来，连你也不信任我，那我就放心了。你的案子判了，我就知道你没走。你看我把谁给你带来了？林局长。哎呦，哎呀，你好，林局长好。你受委屈了啊？没有没有。来来来，坐。怎么样，在下边还好吧？啊？哎，在哪儿都一样。等会儿啊，那边的情况啊，基本上已经清楚了。现场是交通队的一个队长处理的，他也觉得疑点很多，可是局长已经打了招呼，定了调子，让他们按交通肇事处理。到现在连肇事的卡车还没有查到。是陆资旭打的招呼吗？不是，是一个分管副局长。他们呢，现在都学精了。就算他们能够提供证据，也抓不出他们把柄，充其量只是一个处理失当。关键是要找到肇事的卡车。没用的，林局。既然他们敢下手，早就把一切安排好了。你不知道，我有我的想法。怎么想跟麦克辛青云直上？你问问靳当初和陆资旭他们答应吗？麦克辛说不理，他是可以不理呀，你能不理吗？向来，你有你的理想，我理解。但你知道你最大的错误是什么吗？你是李香来，不是陈奇峰。我不懂。你跟我不一样，我爱你。我说你是我的女神，你就是我的女神，懂吗？女神。我对女人的要求呢，我可以从别地方解决，因为我是陈奇峰。我对这两码事情啊分得清清楚楚，而你呢？而你是李香来，跟着麦克辛，满足了你一部分的要求，当然了，是更重要的一部分。可是你还有别的要求，当然你甚至还没有意识到，其实你还有别的要求。正是向清水的出现，你才真正的意识到，所以你陷入了痛苦和矛盾之中。看着我。你对麦克辛有过幻想，对吧？没有。不要否认了。至少你希望麦克辛能和你一样，但是麦克辛恰恰让你失望，你做不到啊！你不是陈奇峰啊！向来，既要权势地位，又想当个女人，办不到。至少你不要把你自己的生命寄托在这种希望上。你不了解麦书记，你更不了解现在的李香来。算了，咱们不谈这些吧。我想对你说的是，把你弄出来，大家费了很大劲儿。你以后不要惹事儿了，让所有人日子好过一点。啊。向来，我也不能老闲着呀。
头儿，坏消息，陈七峰他保外就医了。保外就医？对呀。他什么病啊？肝癌晚期呀。肝癌晚期？编什么故事呢？哎，他证明是这样写的呀。这也太明目张胆了。其实啊，这也许是个好消息。你们想啊，麦克辛不会那么愚蠢。向清水的事刚完，他又明明知道我们对成业化工和汽车走私案耿耿于怀，他这个时候放陈七峰出来，我看是李香来。陈七峰被捕至今，一直守口如瓶。也许李香来觉得该报答他。陈七峰是个能人，也许他们觉得该让他发挥点作用了。那我们以不变应万变，最笨的办法，继续监视。无为而治，这是谁的主意？陈七峰。你真的把他弄出来了？保外就医，法律允许的范围内。那你就好自为之吧。不过我有言在先啊，对他呀，你一定要严格的控制使用，不要让他跟陆子旭他们搞到一起，也不要让他们摩擦太多。关键是要掌握一个度，明白吗？您放心，我会把握的，像过去一样。那你就放手干吧。可是，小伟啊，自己一定要小心呐。我会的，麦书记。问陈七峰好。好。这个我们回去消化一下，领会领导的意图，可不能有偏差啊。对，这是件大事，我实在做不了主，我得回去汇报一下。啊，当然了，这是一件大好事，能够促进地方经济加快发展嘛。啊，行，不需要你们马上答复嘛。陆局，你留一下，我还有别的事找你。那秘书长，我就先告辞了。好。陆局，你跟我说实话，车祸的事儿到底是谁干的？是金当初干的。哼，实话。实话，真是他干的。没跟你通气？事先打了个招呼。你帮他找的人？没有，是他在外面自雇的。这个人不仅愚蠢，还很危险。陆局，现在情况越来越复杂，你一定要把握好自己啊。秘书长，其实我一直防着他。哦。你最近去看过于忠诚吗？他好吗？还好，气色也不错。就是什么？说嘛。就是陈奇峰出来了，他有点着急。他急什么？人家陈奇峰在里面都待了1年多了，他才进去几天呢。你去跟他说，我和麦书记是不会忘记他的，但一切要水到渠成才行啊。我都说了，我还跟他说，要向陈奇峰学习啊，管好自己的嘴巴。知道就好。还有，你得抽个时间跟陈奇峰碰个面。这次让他出来，不单只为他看病，还想让他帮帮你。有些事情你不方便抛头露面。那谢谢秘书长的信任。天天的跟我打马虎眼。今天你给我说句实话，那愚蠢的车祸究竟是谁干的？确实是陆子旭干的。当时我还投了反对票。宁官，陆子旭是个什么东西，您还不知道吗？用的是公安局的人？那哪成啊？人命关天的，专门从境外雇的。这个人呢，你以后离他远一点。还有，你那些小打小闹的事儿，也该停停了，不要因小失大。我感
官说，林鸿立正死死地盯着我们济海呢。宁官，我了解林鸿立那小子。哦，当然了，我没您对他了解，您是他的老官长了。不过，他即使现在盯着济海，心思也不在我们这儿，他在盯着市委大院呢。您想，成业化工案、上次的汽车案，再加上向清水，麦克兴弄得他牙根都痒痒了。再说我们宁官，咱们就这样心甘情愿地跟麦克兴做上马石？你看人家麦克兴，没准哪天啊又往省里升了。哎，可他的政绩哪来的？还不是咱们辛辛苦苦给他干出来的吗？可咱们不能白干呐！我的意思，宁官，咱们把济海这滩水再搅浑些。哎，真是陈奇峰哎！不过他怎么跟陆局搞在一块了？没想到，真是没想到。没想到就不要想了，准备录音器材。菠萝，是我，你的老对手出现了，看起来满面红光，春风得意啊！哎呀，久仰久仰，陈老板，相见恨晚了。一直听李秘书长在夸奖陆局，今天不胜荣幸。哎呀，陈兄啊，秘书长和麦书记可心想你哟。嗨，陆局，过奖了。我这个人呐，成不了什么大气候，天生是备用之人。哎，陈老板太客气了。这边请，来来，这边请。哎，走了，来了。哎，来，没错，这边。哎，你就在这吃啊，不在这吃。我陆局，这是来，陈老板，嗨，陈老板，你刚出来，情况不熟，咱们这复杂的很。来，咱们另换一个地方，好好喝两杯，上车。来，走，好，看着。探长，都2个小时了。我给你讲个故事吧，菠萝的。有一次他盯一个人，盯了1个多月，你猜结果怎么着？就盯错了，你都讲1000遍了。哎，老同学，你现在在哪儿？我在海鲜一条街。你怎么还在海鲜一条街？陆局和陈奇峰他们都到望海楼了。怎么？千真万确吗？是的了，我刚刚没听了情报，你赶快赶过去。好，我马上就到。他妈的，咱们全成菠萝了。哎，谢谢。哎，陈老弟啊，你说实话，陈业化工内单的事儿，是你在幕后策划的吧？啊，别看这个林鸿立没抓住你把柄，哼哼，但是我一听就知道是行家干的。我说陆局长，别往我身上扣屎盆子好不好？我陈奇峰是老老实实做小本生意的啊。你甭装了啊！他李香来背后没有你这个军师，他还敢跟林鸿立玩吗？啊，他敢把我们哥几个治得一愣一愣吗？这麦克兴的屁股能坐得稳稳的吗？陆局，喝多了啊，喝多了。来，我是喝多了一点啊，你别介意。咱们言归正传啊。秘书长要我跟你商量一下，看以后有什么可干的。不会吧？秘书长的意思是让我今天当面谢谢你，因为我的事情不都是你办的吗？是。啊，你这个事情啊，真让我伤透脑筋了。现在你出来了，该你动动脑筋了啊！我陈奇峰是在江湖走动的人，我知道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。陆局长，
只要你开口，我将不遗余力。陈老弟真是快言快语啊！我听说啊，现在陈品油很走俏。陈老板你怎么看？怎么陆局长想做成品油生意啊？这个没关系。你听说过黄毛约翰了吗？黄毛约翰啊，哎，听说过啊，这个名字很熟啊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是不是林鸿弟搞那个走私文物案？但是又上电视又上报纸，挺轰动的。没错没错，就是他。哎，他不是干走私文物的吗？我这么跟你说吧，除了毒品和军火，他什么都干。商人嘛，只要有利润嘛。那他跟陈老弟是老关系？嗨，老关系谈不上，打过几次交道。据说他现在就干成品油。好是好啊，不过上次林鸿弟没搞定他，心里憋着一肚子火，用他会不会太冒险了？也许林鸿利不这样想，也许林鸿利认为这个黄毛约翰将永远不会出现在中国大陆。换地方以后，他们俩一直谈到凌晨3点15分才走。看来他们要有动作了。哎，你告诉老同学，让他多个心眼，千万不能暴露啊！好的。陈杰，好，我明白了，就这样，再见。头儿啊，2个消息一好一坏，先听哪个？反正都得听，随便吧。头儿，这是一种心理测试。一串葡萄啊，总有好的，总有坏的。有的人呢，先挑好的吃，这样呢，他吃的每一个都是好的；还有另一种人呢，他先挑坏的吃，这样呢，他吃的每一个都是坏的。据说这种人呐，比较有进取心。那就先吃坏的。OK。头儿，你还记得夏美军走私案的那个约翰吗？他今天入境了。那好消息呢？他是从吉海关入境的。有点意思了啊。是进当处那边通报的？很遗憾，他们没有通报，是他们旅检处一位官员私下透露的。战中抛开所有伤悲，英雄不言悔。岁月擦干英雄的泪，笑迎雨打风吹。英雄有泪洒向我们，酸甜苦辣爱一回。祖国不忘英雄的泪，爱在东西南北。所有的心，所有的爱，一生一世与你一起飞。
西南北，所有的心，所有的爱，一生一世与你一起飞，一起。